我当时真的就是背对着他去捡东西，在地上散落的东西。因为那个时候我觉得已经把他的情绪，因为之前有过这样的经历，我觉得劝好了基本上就好了。真的就在一瞬间的时候，可能就十几秒钟几秒钟的时间，他就已经翻出去了。我马上就过去拉他，就双手已经拉到他了，挣脱掉，然后就掉下去了。我不止一次回想过，我希望时间可以重来，我会一直把他抱住，一直不去干嘛，我一直会拉着他的手，或者说从进那个院子里面，他开始找我吵架的时候，我就不接他的话。有很多原因，以我的理解，真的有我的理解，他的性格，他是一个很要强的、很要面子的人。针对于他考试几次没过去，心里非常的生气，还有家庭的原因，很几方面原因综合起来，然后在那一点。突然在家他就喝酒了，可能那一点情绪全都上来了。他曾经说过一次他去看过心理，他是在网上找，我说不要相信，然后就过了。没有在六月之后，我发的图片当中都有。六月之后，我们还给对方惊喜，给对方准备礼物啊，就是六月我发生那件事情之后，我们都平常的聊天记录以及微信发的朋友圈都是很恩爱的。我们交往了一年多才决定结的婚，觉得他是你要找的那个人啊，我就觉得他是很对的人，没有后悔过。结婚之后就发现。外人真的不知道，包括他家人可能都不知道，他平常会很激动或者说莫名其妙的生气，然后过会儿就好了。情绪激动也就是特别是在喝完酒之后就是特别的激动，就是你跟他说什么他都听进去。心里肯定很怄，心里肯定很疼痛，但是当时我说实话，我最重要的痛还是在他身上，因为我觉得失去了一个你的爱人，你可以想象一下那个痛，所以说我没太在意网络上东西。